你这般看着我，是不是心里又在盘算什么坏主意啊？是。一生一世，形影不离，算不算是坏主意啊？想多了。 纵然海角天涯，也不能够分离，是我唯一的决心。莫问永远只争朝夕，唯愿有你此生何惧？蒹葭笑意，得相思几句，早已明了心意。莫问永远只争朝夕。 隔却山海，奔赴相依，不用言语，也无需说明。别怕，睁开眼睛，好美啊！ 知道，我为什么要带你到这里来吗？我想让你知道，若要将真心交付于彼此，就好像你我二人现在站在这里一样。虽说危险，但只要依附着彼此，便能看到这美好的景色。 可若是你我二人之间有一人松了手，等着我们的，便只有脚下这万劫不复。 漫漫流年，情此生皆为情所愿。偏揽书中情话，得来终绝间。缓缓岁月，只剩相拥写作诗。沈燕，你那么着急把我拽出来，难道是怕？怕什么？怕别人知道我们的关系，是不是？ 我和你什么关系啊？没关系。你既然不愿与我在山下拜堂成亲，自然是没关系。现在想来，你一心急于回京，怕是从一开始就没有想过与我长相守吧。 沈大人不回复，本郡主也不强求。世上男子薄情，本就不是什么新鲜事。这几日，就当是我做了一场梦。怎么，急了？ 沈燕，你欺负我！
欺负你，你要是再敢对外乱说的话，你信不信我现在就证明给他们看？我不信，你要怎么样？不信？郡主方才可是闹够了，我早就说不要回了，你非要回来。你看这才回来半日，就惹出这么多事情。那沈大人说说，打算何时娶我呀？我心里有数，你只需要安分一些。有数是几日？今日？明日？你这么说我心里很不踏实的，那我又怎么能情相约，此生执着一念，搁浅时光的剑，黎明看这一挥间，泪滴泪里有眷恋，两情相约，此生执着，现在可踏实些了。朝花夕落，世界上美好的东西都留不住。那沈大人对我的感情也会这么稍纵即逝吗？想什么呢？来的正好，一起忘忧。沈燕，不是说好了不见面吗？你怎么又跑到我梦里来了？我这样每天见你，怎么能够想你想得落泪啊？想得落泪，可是我每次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就只会笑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可能对你就不是真心的，那我就不能跟你见面。所以，郡主就是因为这个，才不肯跟沈某见面的，对吗？嗯。那好。郡主继续想，沈某先走了。不要，沈燕，你至少在我的梦里，你不能把我一个人丢下。
陈烨，你真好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希望我永远抱着你都不要分开。我问你的问题，你还没回答我呢。我的心早就给了你，就算你要带我去地狱，我也会相信你，跟着你，然后嫁给你。只是，只是下一次如果我再这么问你的话。你要说爱我，问永远只争朝夕，会愿有你，此生何惧，眼角笑意的相思几句，早已明了心意。我问永远只争朝夕，隔绝山海，奔赴想你，不用言语，也无需说明。跟我进来。刘玲，我告诉你，我还有要事在身，没有办法时刻陪着你，你给我安分些，别老去招惹他。我哪有招惹他？谁让他是我未来夫君呢？虽然他不及沈大人的万分之一，可是他得贤殷勤，在本公主面前，他没有秘密。你若再敢出言相讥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了。我哪有出言相讥啊，沈燕，你要生心国体，又要顾百姓安泰，你心里藏着千千万万的事情，你不是有事要忙吗？不是不能时时刻刻看着我吗？你走，走啊！沈燕，我想与你长相厮守，你说过你会娶我的，可是你亲手把我送上和亲的路，你什么都不告诉我，心里不踏实，你知道吗？要不是你来江州找我说的那一番话，我早就闭眼嫁了。我知道谁买的红烛，我肯定饶不了他。是我买的，你想怎样？沈燕，耍赖，说好不能吹灭的。都拜过堂了，是不是该改口叫相公了？相公这么普通的称呼，叫起来一点都不亲。那你想怎么叫？看你每天傻愣愣的，叫你呆子好不好？那我该如何叫你呢？我这么灵秀，当然叫我阿玲了。阿玲，我看你今日的表现，应该叫你疯丫头。你相逢情丝路漫长，不曾想人间滋味几回尝，心有情君身旁，不负拍手为情所愿，皆如情之所愿，疼爱中的茧，
生皆为情所愿，偏揽书中情话，得来终却浅。缓缓岁月，执手相拥，写作誓言。莫问归路，只求余生能与你并肩。一世一月，不负拍手，为情所愿，皆如情之所愿，等来终得见。只许一人岁岁年年，执手未尽烟火人世间。执手未尽烟火人世我每日陪你无病呻吟，还不够爱？